星期二应僭建，星期三开工清拆，工人到说明杨惠宇跑马地宿源新台的住所做围板和搭棚的前期工程。屋宇署亦都有派人到现场视察。朱明阳话：正等待屋宇署批出清拆的申请，之后就可以正式清拆。又向公众郑重致歉，话要为行为作出承担。有议员就话：朱明阳作为资深官员，知法犯法，令人失望和费解。无论如何咧，就系我谂政府最高层要向市民有个交代。如果唔系，市民咧就会对高级官员失去信心。佢辖下嘅部门已经向佢发通告啦。他應該是老早的採取行動，所以我覺得道歉是不足夠的。那是不是應該要下台？這些應該他和特首商量，特首或者司長都要表態。說明楊早前被傳媒揭發僭建，他之後解釋說屋宇署2006年有發出通知要清拆，但由於僭建部分面積不大，而且存在10年，所以一直都沒有理會，其後被釘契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譚宇仲報導。